一周就上学五天，我自己送我自己上学四天都没迟到，就今天你非得送我上学，没一问早饭都没了。再见我的爱，再见我的过去啊，忘了个。梦醒真好，三月三花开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给大家看了什么叫父爱如山。爸爸，我渴了。你渴了，你去找你妈去。你看看，这一动都不动，这就叫父爱如山。哎呦，人称 Blackjack 情人，21点，我的名字叫成人，你可以叫我人哥，或者叫我情哥，没请教。